燕宗主，世尊在世时曾用两句诗点评过你的春水指法：春水柔波连照影，一片痴心聚成灰。你觉得如何？齐凤阁其人虽然迂腐，眼光却很犀利，尤其这后半句评价深得我心。此话怎讲？任谁想打败我的春水指法，都是一片痴心妄想。本座定会让其面如土色，心如死灰。我也觉得，谁要是想让燕宗主改改这狂妄的性子，只怕也是痴心妄想。哦，若这是阿乔的一片痴心，那自然另当别论。那还是别论了，我辞。